今儿这个鱼价高，得等一个有缘人。我不就是有缘人吗？看我今天，50，为啥这么贵呀？我这就卖一条，卖给一个有缘人。啥有缘人？找一个美女卖给他。Hello， 你们吃鱼吗？我不吃鱼。这是咱本地的鱼，好吃。不要，我这有点有点有缘嘛。挺有缘的，其实这个不吃鱼没有办法。又来了。啊，今儿不卖鱼，今儿过来溜达溜达。今天不吃缘人，这2天住院了。哦，那行，那改天吧。拜拜，哈姐。哎呦，那吓得我汗都出来了。我一回头，怎么是大俊姐？她都买了我多少次鱼？大姐才是你的命中注定啊！美女要不要鱼啊？买鱼吗，美女？我愁死我了，这个有缘人在哪儿呢？我老毕嘛，找着了。不是怎么找着的？天天来追你啊！咱今天咱商量商量，今儿这个鱼价高，得等一个有缘人。我不就是有缘人吗？你没懂我意思，知道吗？没事，说。我还想找美女，多接一单吧。有缘人，好蹲多长时间给你蹲上了？来一条。要不就这个有缘人吧。行，今儿你就是我的有缘人了。好的，好不好？好的。既然咱们碰的就是缘分，等我消息啊。走了，拜拜有缘人，拜拜有缘人。走，回去收拾收拾，凌晨出发。哎，老毕，你怎么买了这么多奥利奥呀？咱们经常在外边钓鱼，吃个奥利奥又方便又补充能量。一口一个，香浓醇香，外脆内柔。这是我在抖音商城超值购买的奥利奥的正品夹心饼干。现在618好物节优惠力度很大，我教你，点618进超值购或点评论区就能入手同款好物，千万好物随心挑，比平时买的可是划算多了，省钱又省心。趁现在点评论区囤好奥利奥，这一年啊就实现奥利奥自由了。好嘞，我也去抖音商城看看去。看看今天的出发时间，晚上9点半，这不是不好意思，是压根不睡了。走，出发。4点16啊，开了一宿，到达码头了。今儿神秘钓法，看到没这大箱子？这不光有这么大箱子，箱子有这么一包吃的。走，咱们收拾收拾，开灯完了。赶了医院，赶紧洗洗脸。一定要有缘的鱼看到帅气的我，它才能上钩。好，这个就是今天要用的拖鞋，是不是长得跟拖鞋是一样的？我的脚。就用这玩意儿钓，它是2头，这边这个8字环是用来拴钩子的，加一个这么老大的米诺，就轮它钓。到达钓点，准备开始。然后就等着就行了，该吃啥吃啥，该干啥干啥。边上的钓友率先中鱼，漂亮，千万到跟前别扶。哎，摇起来！看见了。漂亮！我去！哦，中鱼了！走！你还得这么着才能轮到我。现在挺羡慕的事儿啊！这大哥果然又中了。我给你5块钱，我溜了。哎呀，好起来了，这就。你们试好了，老六还没中。走！来一点儿。哎，小白鱼，大鱼最大啊！老六破了全船最小纪录。我去钓黑头是小鱼，钓鲈鱼是小鱼，哎，钓鲅鱼也是小鱼。这是我今天第1条有缘鱼啊！入虾。我给你这么就。我了，中鱼了！你赶紧上条大的吧，要不太丢人了。大的了，有缘鱼上来了。行啊，这不是好起来了吗？好起来了，好起来了，好起来了！这条就打啊！这条有缘鱼漂亮啊！漂亮漂亮！突然，边上的钓友说中了个大。我说呢，不用往那边走，别往那边。哦，好。这个大呀，这个小才是有缘人。刚想休息一下，老六就中鱼了。上一个，全中，俩全中啊！来，站起来，好起来了！咱俩一边带，来，一边。这，吃中。
这不是好筛了吗？对不对？所以说不能着急，慢慢来。还好你啊！哦，太爽了这个，点天了啊！咱们回港了，来看一下今天的渔获吧。今天唯一的遗憾是很大的鱼没有钓到，走吧，我给老板们送鱼。9点21，奋战了24个小时，终于和有缘人见面了，把鱼送给这个有缘人。哎呀，这是什么鱼？鲅鱼！我的妈！可以！来，拿！哎呀，这是有缘人专属。所以今天就搞着这么一个大的，是吧？可以，行。好了，好了，咱们有缘，下次再见。好，下班。